你想一个怎样，哪一个重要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太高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？